各位观众朋友，大家好，我是李白。好，我们今天要来玩一下我们这个无名江湖，我们来抽一下武学啊，来抽一下绝学啦。上次啊，李白已经抽过一次了，但是那时候有录片，但是还没上传，不小心删掉了，哈哈，笑死，哈哈哈，不小心把它删掉了啦，晕倒嘞。所以呢，这一次呢，又累积到了一定的数量之后，再来做了一个那个影片录制啊，大声一点好了。好，那我们看一下包博里面的武学里面大概有这些，我们先把这些抽完，然后抽完，哎，等一下，先抽这个绝学武学秘籍，看一下，问天刀法、无极刀法、霹雳刀法、风禅棍法。哦，哎，还蛮多的呢。我干嘛一个个讲啊？好，我们就先按一下，看看得到哪一个绝学啦。哦，绝情美人手，拳掌，不知道大家有没有了哦。那这个游戏还蛮有趣的啦哦。人家是抽武将，我们是抽武功啊。好，那我们就继续啦哦。那我们这个。60个残卷可以开随机绝学武学，至少有两个啦哦，合成问天阴阳，然后再来是阳绝学阳残卷，也是60个啦哦，这个基础都是60个，可以开一个夏侯氏拳法，夏侯氏传闻紫拳法有一对同族兄弟所创，彼时夏侯家族是一名门大族。哦，那会不会就是夏侯惇跟夏侯渊呢？那这个就是调和，这是调和的残卷，那这个是阳残卷，这个是阴残卷，那我们就用调和看一下阿宇飞刀。那再来就是进阶武学残拳，大概可以拍八次哦。哦，北风枪那么多啊！好，那就开完了哦。那我们再正式来到主城的千机阁。那我们要先开哪一格呢？这个83张大太极流转，还有天五格、第五格，好不好？这个。太极啊哦，这个是还有14个小时，那我们就是看一下这个门派，那它都有一定的活动时间啊哦，那第一个是开启的门派是武当派，你可以抽到太极神功、太极拳、太极剑，还有真武剑跟游龙八卦步，那它的绝世武功就是游龙八卦步，那再来下一次应该就是我们这个波斯教，好，波斯教。所以这次我们先来抽一下我们这个太极流转啊，那我们先从最少的开始好不好？太极有83张，天五格有78张，那我们这个第五格有30张，那我们从第五格开始啦。那再抽七次必出耍刀绝学。那李白呢，这一次是先从玩刀的开始，然后我们是哪一次玩刀的，然后。那我们后面再看看其他的武学可不可以再多一些组合出来，然后好，先抽三次。哦，阴阳刀法，我操，阴阳刀法那么多。哦，又来一个，哇塞，气海刀法，哎，我刚好没有这个哎。气海刀法，我刚好没有气海刀法哎。看一下动画了好不好？欸，还是有可能还是没有欸。再抽九次。魔家刀法。哦。刚好都是我上阵的欸。不错哦。好的，那我们可以抽到这一些。再来就是我们天五格。那天五格我放的齁，也是放一些绝世武功，我到底是要放染木刀法还是我们的如来神掌。看起来如来神掌超强的呢，这个如来神掌超级强哎。那闪电五连鞭，
马师傅啊，有没有？闪电五连鞭，五岳苍穹剑，染木刀法。那我到底要是要哪个啊？想要有如来神掌，如来神掌，先把绝世都拿到好了，我们就用如来神掌了哦。那无极刀法，无极刀法，先用那个赤焰刀法好了。那这个内清宫，内清宫。金钟罩，哇，这个天竺点穴指也不错呢哦，它可以封印一个玩家对手一回合啊。但是，我有拿到气海刀法，那我是要这个时候是要先拿未拿到的，还是学刀的？我们还是玩刀好了。好，气海刀法。好，那我们就用气海刀法来玩看看的好不好？转换根基武学，根基武学。好，那就来了。78章，我们先抽个8次好了。这样会不会新加一点点？一点点那个，怎么都是根基？哎呀，清明剑法，在此次必抽出学学。好，根基棍法，好七次哦。啊，李白还是喜欢无氪玩家，就是要靠取之官方，用之官方了齁。九尾奇鞭，在12次出绝学，在2次出绝学。哦，赤焰刀法可以哦，心愿达成啊！我操，我操，魅影神行Oh my goodness 啊！再四次啊，可以啊，这个几率，我相信他这个几率哦。玉女心经，难道这个就是所谓的男女双修的一个心法吗？不会就是那个杨过小龙女？神奇哎！啊，在20次刚好剩20次。啊，20次我们再来转一下20次。哎，我都还没得到我的心愿。心愿绝学。来了，气海刀法刚讲完就来了。好吧，来吧。如来神掌，哇塞。这个机遇你信吗？哦，又来一个踏雪无痕，哇塞！哦，原来我知道了，他原本就是20个保底，20抽保底，但是他只要你抽到一个绝学，他就重置啊！哇塞，这不是跟那个一样吗？跟我玩的另外一个 NBA 绝对巨星一样，抽到就给你重置，就不知道你什么时候可以抽到那个，可以抽到。抽到没有保底机制了，原则有保底机制，但是抽到就重置。你最少给你二十抽，最少中一个。那20抽在其他的游戏20抽保底的话，他应该可能在20抽里面中了一个，所以你至少有两个。所以这个遇到抽到绝世武功重置的话，这个几率不知道这个机制到底是好还是不好，大家就见仁见智了。好了，再来就是我们的太极流转，再抽一次必出绝学，先抽3次啊！哦，再出11次啊！靠，
看错了啦，再出十一次必得绝学啦，武当绵掌欸，然后再抽一次，刚好抽个八十次就可以抽八次武当绵掌。好，来了，真武剑法。那我看来应该可以当那个太极的弟子了哦。玉女心法又来了，还有就是真武剑法。逆运心经，哇，这个也是常用的。哦，真武剑法又来了，哇塞，真武剑法好多啊。再十九次，所以大家只要抽刀你就重置啊。库已满，库已满，好，再来啦，再二十仓，抽到这是重置啊。韦家步伐，哎，最后十抽了，哎呦，太极剑法哎，但是没有太极神功啊，哦，太极剑法拉尾盘啊，你看这个，再抽二十次必得绝学又重新来了，你只要抽到一次，他就重新那个。就是重新归零啊，对不对？就是给你那个叫做抽到绝血重置，变成再重新二十抽，就是这样了哦。好的，那这里是我们抽完了，然后那起始几率算蛮高了哦，起始几率算蛮高的，真的是算蛮高的啦。是大家应该可以来抽一下这个武功啊，哦，这个绝学真的是几率倒是还蛮有，很少没遇到，几乎是十连抽就有一个啊。对我来说啦，哦，因为李白是无氪玩家，我们就是要抽，需要累积到一定的程度才可以拍这种影片嘛，没办法像那个氪金玩家一样，就是随时都可以满满的，然后那一些素材都是满满的，所以李白现在，哦，除了素材之外，那千机卷呢也是要再重新收集一次啦，哦，重新收集一次，这样才可以提升战力嘛。那无氪玩家就是花时间，然后那就只能用时间来填补一下我的那个空间吧。好的，那这里是李白国际频道，我是李白，那我们下次影片见，大家拜拜。